不多，我们再看看那个引擎盖吧。我们把引擎盖打开看一下。哎呀，就是欠打这个车。哎呀，下面有一个开关，看它这有个开关是打开的，然后这个没有了那根支撑杆，所以基本上就是一个状态，就这么压着。然后刚刚过来的时候啊，这个掉出来了，这个位置，这个掉出来了，当时我就把它给卡进去了，回头呢还要想办法给它固定住。哎，反正里面也都是什么一些我不懂的东西，不明物体啊，这些线什么之类的都已经很老了。然后还有整个车身的一个外观，哎，基本上发动机我也不懂看，我们就先放下来吧。该漏油的也漏油了。声音的话，不是专业人士我也听不出来，反正现在对我来说能走就差不多了。先玩着先吧。那感觉这个是不是漏水了？我看一下这个位置。哦，它是从这个位置。收拾一下这个位置，卡都卡不紧了，这个啊，就是变形了。哎呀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你这样子，哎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你的洞你要清开啊！哪个洞啊？这里面有垃圾堵住了，清不开的呀。清不开，它的水肯定是漏不下去的，漏到车里面了。哎呀，回头再清洗吧，这个现在清不开啊，回头再掰它了。你看它又脱了，哇，哎呀！这个是机油，这种老车啊，最怕就是没有机油，烧机油了。这个怎么看？是不是没有了？你先抹干净先。哦，先抹干净。抹干净了以后再放下去是吧？看它到哪个位置，在那个中间位置的话，就还是有。看一下啊。这样拿出来。没有啦，到这个位置啦。到这个位置还是有的。哦，到这个位置还是有的。你不要太近，你把它往前点。放在这个黑色的地方，对。那看到吗？看到了。中间这个位置啊。还有机油。还有机油。哦，那它这个管子，我以为中间就是这个位置呢。那还有机油，把它扭回去。哎，它就是放下去而已是吧？放下去。哎，基本上这些我也看不懂。这个就已经是好老的了。这个位置，哎，先不搞它了，我们把它关起来吧。整个车子的外观基本上，哦，妈呀，看这个都已经裂开了。老板跟我讲，他能给我包的就是没有涉水，没有重大事故，但是有小型事故，很明显的，你看这漆都掉了，这个就很明显，这个是后期喷漆，不是原车的。就前面那个保险杠那个就是塑料的啦，后期弄的。然后这个轮胎呢是新换的，这些小小的这些都是还在。这些你看，这个胎毛啊，这个叫。然后这边的后面的应该就是原车漆，然后这也生锈了。这个轮胎后2个轮胎呢是肯定要换的了。因为你看这些都已经有那些胎已经裂开了，这不是原胎的那种胎纹，它已经是磨损的那种
老化的那种裂掉那种。这种也掉漆了，这种就感觉就是明显后期喷漆的。这些呢爆了，这还有个拖车钩，这已经是爆了的，这些也是爆了。这个很难得啊，这个是4轮碟刹的吧？那么多年的车子都有这个功能，这个是它很难得的地方。老车啊，我买了个老古董啊，所以现在后悔没有后悔药了，就只能是想一下这个车怎么改哦。大家看到我的车有没有特别好的一个建议？我这车要怎么改？我这边基本上是比较倾向于无损改装，所以大家给我提一点好一点的建议，看看这个车该怎么改。目前来说，我觉得行驶还是没有太大的问题，但是如果我把它开去新疆或者是西藏的话，有可能因为那高海拔嘛，这老车估计我怕它缺氧会顶不住。那基本上我车子的情况就到此介绍完了，那大家就评论区留言给我吧，我的车该怎么改吧，我会参考大家的意见，然后进行这个车进行改装啊。那我是菲菲，记得给我点赞、关注、转发、评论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